来，你再说一遍。视频的节奏到底怎么剪？你怎么知道我还留了一手？来，我先看你都拍了啥。这些都是我主人带我去旅游让我拍的，但是剪不出来节奏，直接拼起来狗都觉得没意思。8字口诀，节奏不够，元素来凑。第一首加音效元素，一般音乐里带有人声啊，这人声就特别好用。找到这个智能人声分离，给它提出来，先放到前边。第二首加转场元素，直接纹身视频。生成这个环境里相匹配的视频素材，比如说鸟飞过，或者是山航拍都可以。那么这一块就是用来放在人声这儿做氛围上的带入，然后再去找护士的音效，都给它怼到下面，怼。咋样？现在带入有一点。你怎么这么自私？现在才说啊！第三首加画面元素，来到转场窗口找电影感，选择取景器拖下来，取景器定格也拖下来，这些高级感的特效都可以加，然后再用 AI 绘画生成你的片名。那这样呢，画面的元素更丰富，节奏感更强。你真该使啊，留了3手。第4首加调色元素，来到智能大光，调节冷暖的圆圈，加长青橙色的对比，然后再到滤镜找到柔光轻绿，这是调色前，这是调色后。但其实我还留了一手，现在万星喵影的资源库素材限时全免费，早用早享受。说你到底还留了多少